歡迎蒞臨大哥交通頻道。想聽到你講他人努力麼？你沒完，你問我點算？其實我有我的眷戀人，從出生的那天，雖然會學習決定權，卻被你中斷。然後你罵我不再聽勸，有夢可尋，請你不要用制度評價我，將那份愛用作點火。今次動真格不理會膚淺眼光，放開手一搏，只要做到下意識與行徑一致。And I mean it， 今次動真格把顧慮一一壓縮，昂首闊步闖蕩我感覺，就如春天錯了翅膀撐起，苦中急降再飛。錯也不可由我後患無窮，痛定會是痛。其實你對我好，我懂看。人一生的各種遺憾裏面，才發現最要後悔，當刻不去聽從那心意。有夢可尋，請你相信直覺，集結勇氣，滾燙熱血用作衝擊。今次動真格不理會膚淺眼光，放開手一搏，只要做到下意識與行徑一致。And I mean it， 今次動真格把顧慮一一壓縮，昂首闊步闖蕩我感覺，就如春天錯了翅膀撐起，苦中急降再飛。需要肯留低的觀眾，將要面對殘酷的競逐與